各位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我们今天要拍的是，我好一阵子没有拍，这次会拍是因为iOS 11更新了内建的，怎么讲？内建的录影功能，所以就来拍拍看。对。然后这部影片的后半段会没有声音，比较干燥一点，因为我也不知道什么，就后面可能比较无聊，我也不知道什么。断掉，就音效断掉。然后前面这边我是觉得这场不太行，毕竟前面就被拉开了，所以我觉得不太行。我们就继续看吧。小心手雷！然后一个手雷就直接轰炸，也是一个傻眼。然后因为这部影片其实说真的。回来拍，稍微拍一下，整个枪都是非常的飘。然后这边各种不知道在干嘛，不知道要往哪里走就弹压，因为枪实在太拼了。然后这边也是放了主力的哈，就是一直各种狙在外面，就是蛮高兴的。那这边我是直接好像冲到对面家，好像想要杀一波，然后就稍微换一下戏，跳出去，知道哪里再换弹，半级，这边我本来是觉得可以杀掉他的，毕竟这个距离点上应该是可以爆他头，结果后面就被狙掉了，有点被偷的概念。然后这边突然被炸死2个，我自己妈，所以这边丢了一个手雷，又炸死对面一个。这边我原本是一直想要出去探一下，可是我后面觉得直接从缝看比较快，就看到然后这边看民众炮枪，然后这边就打一个炮枪。看那个按住，然后我这边是先把键盘调回中文，因为这是不习惯，不调成中文感觉怪怪。我知道我们2个打他一个他血量不多，我却一枪就死掉，所以我也没办法。好。但我们这边队友非常给力哦，就是直接杀对面，不要。然后刚刚被追进嘛，现在就突然有一波 ace， 所以算是还蛮强。小心手雷！然后大概在这附近的时候，音乐就断掉了吧？我没记错的话。然后这边其实真的没有任何的音乐，真的还蛮干燥的，就是我也不知道啊，所以这场是最后是赢了啦。如果想看怎么赢就继续看，啊不想看就先切掉吧，因为这个音乐的部分我还在处理一下。然后发现前面声音好像有太小，对不对？我刚刚听了一下，好像有点太小了哈。然后这边我是因为怕被炸死，所以一直没有把狙镜打开，所以我也不知道该怎么讲。这边是真的是很怕突然一个手雷过来我就死掉了，所以狙镜是一直没有开状态，然后就一个被他烧死了。来看，biu，好，我死掉了。因为我其实不敢开狙镜，因为狙镜你会看不到什么时候手雷来，所以我是不敢开狙镜的。然后这边就直接换上白金啊，因为扫一波比较快。然后这边是突然一堆人进来，扫一扫，突然就 double kill 了。对，然后这边基本上我是觉得赢定了，领先6分、5分是不太会有问题的。那这边只是直接被炸死，然后我这边就赚负了，我真的怕队友可能就一波被反打。
所以我就转服出去，然后我也没射死人，然后就有啦，有射死一只嘛，然后就死掉了吧。哦，没有，对，这边是最后靠队友收掉2颗头，然后就结束了。好，那这部影片就到这里结束喽。喜欢我影片，左上角喜欢，右下角一个订阅。喜欢我频道订阅，喜欢我的频道订阅，并且按个赞。那我们下期再见喽，大家。